新闻深喉咙，有多深挖多深。周天团五月天超嗨歌曲要带领粉丝逃离疯狂世界，不过却有粉丝在阿信的脸书留言板上做出疯狂举动。一名疑似来自大陆的杜姓女粉丝，先是写着：“信宏哥，他叫我以交往为前提开房，我很害怕。如果你看到的话，请回复。”相隔一个小时，又接着留言：“你回复我一下，阿信你很忙吗？”眼看阿信没回复，又改用哀兵政策：“对不起，那时候我第一次跟朋友打赌发状态给你，有吓到你吗？我早上发给你的，在等你的回复。”接着粉丝更使出以死相逼的策略：“你不回复我，我就去跳海。我很认真的跟你说。”粉丝留了言，突然觉得自己过了头，改口。对不起，这是我妹妹的脸书。在没有得到阿信留言，粉丝又回：“你害我妹妹去跳海，现在昏迷不醒。我不知道她这么爱你，她说过不可以说你，你有看到至少回复一下。”留言越来越夸张，引起了其他粉丝的不满，最后竟改口要怎样删除给你的讯息啊。峰回路转，令人傻眼。其他粉丝痛批根本是骗子，五月天好衰，这根本就是自导自演嘛。五月天向来亲民，跟歌迷互动良好。阿信脸书拥有360万粉丝，一有空就会回复留言。但这次粉丝以跳海相逼，让人觉得无奈。经纪公司则是回应：最近没有听说艺人被骚扰的事件，但也希望歌迷能够保持冷静。记者黄一文、陈子芬台北报道。